啟晴村落晴樓槍擊案，奪命槍手李德仁絕命之地曝光，單位入面地下留有血跡，相信就是疑兇吞槍自殺的位置。而這個被發現收埋在床頭櫃下面的夾萬，原來就是疑兇平時用來收藏大量彈藥的軍火庫，相信是疑兇最值錢的家當之一。據了解，疑兇當時已經將接近50粒的彈藥和兩支手槍以及一把軍刀全部拿出來，想反擊警方兼且大開殺戒，但因為警方的行動而失敗。位於10樓的案發單位至今仍然見到當日飛虎隊員破門入屋的痕跡，梯間氣槍爆裂，見到彈窿，相信是疑兇在星期日步出單位和警員搏火時所留低。警方繼續調查案件，在星期二下午五點幾，十幾個東九龍總區反黑組探員帶備激光機和顯影劑等儀器回到落晴樓槍擊案的現場，登上21樓套取指模，並且向住客進行問卷調查。警方同時亦和內地公安合作追查疑兇和黑幫大圈幫的關係，企圖找出他得到槍彈的途徑。槍擊案發生之後，啟晴村有不少居民到現在仍然猶猶如歸，警方、民政事務處和社署在星期二晚分別在啟晴村舉辦居民大會和講座，協助居民處理恐慌情緒，大約有105個居民出席，其中4個住客情況較為嚴重，社署會跟進。有些會驚和夜晚會瞓唔著，或者翻工的時候咧，咁呢事件都會有啲嘅驚慌之類嘅嘢。香港紅十字會由星期三開始，一連三日啟動心理支援服務熱線，俾受影響的市民致電求助。 ONTV 東網電視新聞台報導。